小心！天命巨蟹，那小啊，这什么样子啊？其实啊，妖怪是这样子的。请先生帮我想想办法，救回小仙夺回妖丹。哎，静妖。哎，小心小心！成龙、钟楚曦、阮经天，先生不能收小仙，小仙。天命巨蟹神探蒲松龄，10月20日天影频道独家首播。